好了，我们比赛即将开始哦。由我们的主裁判 Johan Hanasto 为我们的裁判哦，来画面左边，中国兰州的刘洪胜；画面右边是来自台湾的蔡俊毅。现在双方要进行的是半准决赛，青少年公开单打的半准决赛。来猜球，这个硬币呢，给大家开了一个玩笑，转了 好长时间。好的，一样是一局抢七分的比赛哦。嗯。蔡俊毅首先开球。好，我们比赛现在开始。刘洪胜顺利的把球传到了前场哦。嗯。现在这场比赛的转播由我 Jack 来自台湾的 Jack 跟来自兰州的 Steven 来为大家做转播哦。刚好就是现场的两位裁判，两位比赛选手来的家乡哦。是啊，所以说。我觉得我们俩在上面，在这里解说，我觉得解说应该是不能有倾向性的。但是我觉得我们俩来一个有倾向性的解说怎么样？那我倾向来帮兰州加油，你帮台湾加油。可以，我觉得这个更 crazy。不用了，我觉得就还是来一个正常版的吧。对对对，我觉得说真的，看到小朋友、小选手的比赛哦，到这个程度哦，不管谁赢谁输，其实都是很开心的哦。对。这两位选手都已经在前四强了，对，就看谁能够抢下进去冠军赛的门票。是，我们另外一位进入到决赛的选手呢，已经产生了，是来自我们新加坡的一个高个子的一个选手啊。哦，蔡俊毅现在1-1平手，现在双方现在1-1平手，刘洪胜发球。半决赛的比赛一开始就咬得很紧啊。对，刘洪胜上一场哦的比赛我有看哦，对到了深圳的小选手哦。他最后面那个整个气势是非常旺盛哦，然后关键的一个判决是我刚刚去旁边判的哦，对对对，一个转杆犯规，对对对，我们深圳的小选手啊，在那个技术上掌握的有点失误了，所以转了两圈，对，而且是很多球哦，但是裁判不敢判，不过刚才啊，我们在比赛的现场有好多个国际级的裁判 Kevin 你都在现场。对，所以说那场比赛啊，我们如果能够录下来的话，会让很多青少年在学习的过程里面啊，注意这个技术的这个拿捏的准确度。对，有时候青少年选手因为射门的动作太快了，他不知道自己犯规了。对，我们看到很多了，蛮多的青少年的选手这样子做哈。嗯。那有时候教练就需要适时的在旁边来帮忙提点哦。蔡俊毅这个球打得非常的聪明。来了一个快攻的一个斜推啊，快攻的斜推哦，在台湾也是很流行的、啊。是这个动作做得非常的好，刘洪胜根本没有来得及这个去反应。我觉得，对，说到杰克老师已经连续的来到我们兰州的比赛很多次了，两次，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的孩子们也已经深深的记住了你也已经了解了这几个孩子们。我觉得现在这两个孩子们在。这样的一个比赛，我们也希望以后蔡俊毅啊有机会能够来到兰州来，和他的对手以后就会是朋友，对吧？也就是朋友了，在比赛场上当然是想要赢球嘛。嗯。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选手之间能够有额外的情谊在哈。对。蔡俊毅是从国小三年级开始打球，哇，他现在还在国小，他国小一二年级开始打球，他现在国小六年级，哇，准备升国一，哇，这一球一个反打之后得了一分哦，现在蔡俊毅3-2。领先，蔡俊毅的个子不小，个子很小，个子很小，这个年龄也不小了啊。他球龄不小了啊，我想说的是球龄，球龄不小了。他在
个头的头才刚超过球桌一点点的时候，就已经会做 snake shot。哇，欸，所以 在台湾来讲的话，算是蛮奇特的哦。对，因为身高不高，通常不好，对对对，不好做蛇球哈，哦。对，不够高嘛。对，那他算是少数很有天分的一个选手，欸，加上他的传球又好。对，然后他抗压性强，所以他在台湾的比赛，从小学三四年级开始，几乎就是每次都前三。哇，哦，青少年的比赛来讲的话，每次是前三。然后上次到香港比赛，他是拿下了第四名，青少年的第四名，算是对他来讲是有点失常，因为整场，因为我们那时候有转播嘛，对，我有看整场比赛应该是蔡俊逸的技术是最好的，嗯，欸，但是他抗压性在那场比赛就展现出了一些弱势哦。不过没关系啊，那就是比赛嘛，对不对？对，但是他绝对，我觉得我刚才在介绍他的时候，我说是台湾冠军，我觉得没有问题吧？没问题，因为他最近一次在2018年的青少年选拔赛。也是拿下冠军，哦，所以他真的是台湾冠军，真的，他的综合实力强，每次都能打到后几名的时候是综合实力比较强的。对他，单打毕竟有点吃身材哦，就是我讲的是移动，哦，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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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他的单打是在这两年突然间突飞猛进哦。之前呢？之前是双打就一直很强的哦，所以他比较有看头的是双打。嗯，我觉得他的未来不可估量啊。对，只要持续在。有进行我们这个手球的运动的话，哦，这个我相信他是一定是未来明日之星哦。对，4-3，蔡俊逸领先一分，再打进的话将会把比分拉成2分。蔡俊逸的射门其实多样 花样还蛮多的。哦，对，我觉得他停下来了，其实他在观察。对，这个是很好的一个经验啊。对，不多青少年有这种策略哦。对，刘洪胜把球呀。用两人杆打出去以后，哇，一个漂亮的 walking 之后，让比数来到了5-3，领先了2分哦。雍胜刚刚的射门也很有水准哦，连续的前锋射门都是命中率很高哦，但是传球的部分稍稍的有略逊于蔡俊逸一点。我觉得不是一个等级啊，不是一个等级，因为刘洪胜是算我的弟子，我了解他目前的这么一个状况。对，所以他最需要加强的可能会是传球的部分哦。对对对，因为他射门真的是蛮有水准的。是，他的传球这个部分啊，我们是他接下来要课题，主要去要做的事情。蔡俊逸就显得比较的这个全面一点。对，但这场球我感觉啊，目前啊，这个两位选手的这个情绪，我觉得倒比较的稳定啊，没有说哪一个慌了。对啊。正常，不像上一场兰州对到深圳的比赛哦，我看到现场的那个双方的校正的气息非常严重哦。这场比较和善一点，比较和善，对，因为毕竟比较没有火药味了，嗯，哎，刘洪胜通过一个暂停，去在教练员那里补给一下自己的这个想法，嗯，他大概也自己发现很明显的，蔡俊逸的传球跟射门好像。跟他的个头不太一样，嗯，看起来个头小小的，居然传球跟射门可以到这样的水准哦。刘洪胜一来，不知道这是台湾冠军，小个子跑进来了。不过他们两个应该是同年级哦。同龄，对，同龄都是六年级，都六年级，嗯，不过身高差蛮多的，嗯。好，我们比赛回来哦，现在比数来到了6-3，蔡俊逸已经听牌了哦，再一球就会进军到冠军赛，啊，尝试打中间。他也发现他自己的传球可能失准，不如来进攻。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的选择，因为现在从实力上来说，蔡俊逸明显要比刘洪胜要在不是一个等级的，哎，高一点点。对，目前这个比分也是一个正常的反应，他可以寻求一些个不一样的办法，用策略来对对对弥补技术上的差异。好，来到了这个比赛的局点，蔡俊逸很老道的叫了一个暂停。蔡俊逸算是台湾选手青少年选手里面蛮会喊暂停的选手哈。算是有经验了，看得出来刘洪胜现在压力有点大了哦。嗯，我觉得打我们的手足球一定要有高的情商。对，那个没有高的情商，就算你是世界冠军的技术，你也打不了世界冠军。真的真的，你可能在第一轮就输了。太好了，我们恭喜蔡俊逸。我们恭喜我们的来自台湾的蔡俊逸获得了进去青少年公开单打的冠军门票的其中一张哦，也恭喜我们刘洪胜哦，待会要打前三名的比赛。